喂，陈佳宁，你来个杯子，我得拿个碗去。啊，陈佳宁，你看，能刷多的。你给他玩具，他会跟着走吧？就那眼神。哟，这佩佩。别抢啊！哎，我的佩佩。没关系，没关系，没关系，跟他玩，没事儿，没事儿。被抢过来了哈。佩佩，你抢上玩具哈？嗯。